大家好，我今天要介绍大概有几种做法，机器大概有哪几种，然后那个手工呢大概有哪几种，那刀片大概有哪几种，我大概稍微介绍一下。我先从机器开始讲起来好了，因为刚好机器在我前面。像这一种哈，它是可以一边插电一边做的，那它是属于这种叫做螺口的，螺口就是上去用转的。好，那它可以调，它其实这个机器它这里有一个可以调针的长短。那针的长短哈，有的人会觉得说，哎，我到底要用长针还是短针？那这个东西呢，就是你要用长针短针，看你自己习惯。你最主要还是要回到你自己的手，你自己在那边飘，你自己在那边动的时候，这个手啊，你这个手太过于怎么说？你自己太扎太深也不对啊，它就会劈损啊，劈损率会过高啊。哎，所以你自己还是要控哦。所以很多人问说，那我到底针要高还是低？那针头就有很多种，你们可以看到，你看这种像这种，这在干嘛？你知道吗？我们在做驻颜精华的时候，这种啊，你看它就是打在脸上那种，那个把精华液倒进去的，好痛。对，不会痛，这个不会痛 ，OK， 这个才会痛，这个会痛，这种的不会痛，所以它针真的很高，所以它用精华导入啊，我示范给你看好了。那这一支呢，切下去一段很弱，可以听到它弱弱的，你手可以扎一下就知道。第三段，红色的，最强就这样子。那最强通常我都拿来打眼线，那你弱弱的就打眉毛。那眉毛的那个形状啊，什么的，就是用这个下去打。好，那这一支充电线我都放在一起。好，这样子。那这个你们就知道要怎么找。我稍微让你们知道我的东西呢怎么放。那这有时候是打过的，我会拿来做练习用，所以我没有那么快丢掉。所以你们只要看到这上面有颜色，不要再去打客人了，这是练习用的。对，用过的不要再拿给客人。没用过的呢，它是这个状态，这种是没用过的。那一样你要去分辨针头。我很喜欢用五针，是因为它，我开一下五针给你们看，这是已经开过的，来戳出来，镜头看得到吗？一排5针，但是其实它才5根呐。那你可以看到，跟手工这种4匣针，不对，我拿错了，这一支叫4匣。你会看到它是看起来4根针，然后它每一根针上面有3根，我不好这样镜头，我要到光这边吗？不用，这样子，好，这个底这样看得到哈？可以，我需要这样子吗？不用，好，对，它的那个针，有没有？它其实一根针有4个，所以它一扎下去就是12针。那其实这个电动的这个，它有5针啊，有10几针的，但是我习惯性买这种5针的，但是这种针又遇到有没有收口圆口的也可以，就是打下去。现在这个5个点点是一排的，可以看得到哈，5个点点一排的。那也有那种五个点点呢，就是做成一个针头，有没有？像这个也是5个针做成一排。好，但是它开口哈有分，像这个是螺口的。那这一种呢？这一种有没有？它就是套上去就好了。怎么套？这样子套。这样子套。那它也是插电。那这一支的用法是从这上面，它的电线都要自己接哦，要先架好，然后再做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它这是电源，按下去它灯会亮，加或减，然后呢，再按一下，轻轻按一下，它就会开始就开始跑。对，我现在按掉，长按久按，长按开，长按关，这个长按开，长按关，好，这一支就是这样合来合去的。那差别都是有在这上面的针头，
那这一支针，这一支它也是续航力是重在这边。那它不用开关关，因为它只要一放上去，它有个磁铁，哦，它其实有个磁吸原理，放上去它会自动关掉，所以我只要打开。哎，你们可以看到这里有打开，好，然后你可以看到这里有眉毛，它直接都给你设定好了。然后这是眼线，这是嘴巴，好，然后你可以看到那个眉毛的段数啊，6，段数6，眼线12，然后嘴巴9，然后这个是驻颜数，驻颜数就是刚才那个针头，但是因为我买到3种机器，3种针头，有点给它麻烦，我想说以后统一买一种就好了。好，把它关掉。好，关掉。这样子，那你自己挑，你明天要用哪一个东西打都可以。这支哦，因为它它稳定度好高的感觉，不知道。对，因为它只有3段而已，对不对？啊，它操作比较复杂，没关系，你都可以玩玩看。对，好厉啊，这边有一些电线，原则上我都跟着它，我都不会跑太远。不是跑太远，就是电线就是跟着它，跟着和声。好，然后我现在要找出这一个的这条橡皮筋，不然它就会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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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嘎叫。但是我有买，我不晓得放在哪里。在橡皮筋上换。然后这个定位贴可贴可不贴，就是因为还有定位笔，这是抗麻的笔。抗麻的笔在这边，哇哦，好美。对，抗麻防水的这个，对，防水抗麻的。好啊，那你如果明天要用这一支，那就没什么。